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装修大叔上的频道。我们在刚才的影片里有看到，像这种烟雾报警器，它这种突然哔隔断时候这样叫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那今天我就来告诉大家，像碰到这样的问题，我们要怎么来解决？那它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大家有兴趣的话，那就跟着我一起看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准备把小梯子，我们把这个烟雾报警器先拆下来。在拆之前，我们记得要把这个烟雾报警器的那个，就是说它是一个常驻电，跟你的灯啊什么都是在一个串联的一个常驻电，所以我们把跟灯有关的那个电闸的部分把它关了，然后我们来比较安全的去操作啊。这个拆非常方便，就是手拿着，然后往旁边这样一转，啊，就下来了，非常方便。好，然后把这根线给拔出来就行了。好，那这个就卸下来了。那通常这个烟雾报警器，你看像这样低叫一下，低叫一下，是因为它里面的电池已经到时间了，需要更换了。其实它就是提醒你要更换电池了。那我们其实很简单，去找一节一样的电池，把它更换上就行了。好，那这个电池我们看一下怎么拆，就很简单，这里有一个扣，把它往上这样一掰，这里就起来了。然后这里这个黄色的，把它往外一拉，这样的话，我们换一节跟它一样的一个新的电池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找了一颗新的电池。好，那我们放这个新电池之前，先确认一件事情，就正负极不要搞错。我们看一下啊，它在里面会标着，这是正，这是负。那电池上我们找到相应的，这里也是写的正，这里写的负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正的这个位置和这里对上就行了。那装的时候呢，记得把这个黄的先放下去，这里还有个这个一个活动的，然后我们顺着这里把这个也推进去，然后按这个方向把它放下。黄的放进去是方便你以后拿出来啊。好，然后我们这里关上，再把它合上就行了，这样就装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这个原封不动的装回去了。好，我们注意看一下，它这个装的时候，它这边有3根针，一根短，2根长，这边有对应3个洞，根据这个洞位把它插上就好了，很容易的啊。好，然后把这个线推回去。好，然后这边我们找一个位置可以卡进去的，然后往旁边这样一转，好，它就装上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灯的电闸打开，然后灯开不开没关系啊。然后打开之后，我们看到那这边这个绿灯是常亮的状态，就是表示你连接已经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再教一下大家看，你看到吧？这边会写一个，这个东西它不是可以永久用的。我们看到每一个上面会标明，你看这个它的 replace by 2035，也就是10年以后它要更换的。所以通常来说，这种烟雾报警器它是有一个年限的更换时间的。那么我们到了这个年限的时候，家里所有的这些烟雾报警器都要跟着更换一下。那最后我再和大家普及一个知识，就是烟雾报警器的种类它其实是分成2种，那一种是连电的，一种是像这种它其实是不需要连任何的电的。这是应该是业主在 Costco 买的，它是一买2套。那我没有帮他装这个的原因是因为它这套旧的系统是联电的系统。那联电的系统它的优势在哪呢？就是说通常联电的这种它其实跟你整个屋子全部串联的，也就是说有一个烟雾报警器如果响了，那么屋子里的所有的跟它串联的那些烟雾报警器会同时响。那么用这种呢，它其实就是出了问题只有那一个区域会响，其他区域它是不会跟着联动的，
所以一定要搞清楚你如果你是一个 house 上下楼，甚至有 basement 的，我建议你要用那种串联电的，不要用这种，因为这种的话，你可能 basement 出了事情，你在楼上2楼你根本听不到下面，所以很危险啊。所以当然，如果你是住公寓，本身就是一层都听得到的话，就无所谓了，你用这种也行啊。但是一定要搞清楚到底你适合哪一种，不要你看哪个打折买了就来装，这个有可能会造成潜在的一些风险。另外你看到吧，它这些都会写明它的一个年限，这个是10年的保质期。那么就是说，刚刚我也有说过了，就是我们怎么去检验你的烟雾报警器，它还有多少时间需要更换。好，那我们这期视频就讲到这儿。好，那这期视频的内容对你有帮助吗？如果有帮助的话，记得要给大叔点赞并加关注哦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